六祖坛经提到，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因为金刚经既强调世间法，也强调出世间法，而且金刚经把世间法就当成是出世间法，可以让我们在世间法，比如说赚钱 money， 跟出世间法，比如说 meditation， 两个都是以 M 为开头的英文字啊， money 跟 meditation 是不冲突的，而且 money 之中可以得到 meditation， 可以得到定慧，也唯有定慧才能够得到真正的满念。你要赚钱一定要靠智慧，要靠专业的知识，要靠管理学、领导学啊，要去分享你的厂商，分享你的客户、使用者，整体的圈子啊，《金刚经》都全盘照顾到了。宋朝开始啊，有石牛图或是木牛图，用意就是在以图画来说明我们如何把我们的心牛心的这一头野牛驯服住，有十个过程，这个叫做石牛图啊，或者木牛图，意思都一样啊。为什么说我们的本性很难一样？中鼎三年各有天性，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孟子他才会提到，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如果佛法的话，他就会用各种法门，用戒、用定、用慧。我们今天的主题是《金刚经》。那《金刚经》可以说是全影的人生之道。我们要知道，人生决定有佛法中的三个论。第一个是业论，业论是说我们的人生、我们的输赢完全是自己造作的啊，不是鬼神决定的，不是生辰八字决定的，不是风水决定的，也不是无因论的，而是自己的业身与意业所决定的。第二个决定人生的理论，佛法称之为业报论。业报论是告诉我们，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凡所作为一定会有它的影响力，这个是驳斥了宿命论，也驳斥了机械论。一切的人生现在未来完全是以我们现在的所作所为所思来决定的。那第三个决定人生的佛法理论叫做精进论，一定要用功。我们把 impossible 的 I am in 重重的用脚把它踩下去，就变成了 possible。
其实《金刚经》给我们的，就是人生都是 possible 的。《金刚经》到底是什么样子的佛经？我们现存的《金刚经》有六种译本，指中文的译本。如果在南北朝时候，有三个译本，经名都是叫《金刚般若波罗蜜经》，包括北魏的菩提留支翻译的，姚琴鸠摩罗什翻译的，以及南朝的陈真谛大师所翻译的，名称都叫《金刚般若波罗蜜经》。从隋朝到唐朝，又有三个译本，隋朝的极多三藏，经名就已经不是《金刚般若波罗蜜经》，而改成《金刚能断般若波罗蜜经》，金刚的后面多了“能断”两个字。玄奘大师600卷的《大般若波罗蜜多经》16会中的第9会，也就是第577卷，能断金刚分，单行本化就称之为能断金刚般若波罗蜜多经。那跟极多的经名金刚能断其实是一样，玄奘大师精通梵文，如果依梵文而言，能断金刚叫做 Vajra Jatika， Vajra Jatika Prajna Paramita Sutra。 而梵文的动词是在名词的后面，金刚 Vajra 能断 Jatika， 能断是动词，所以玄奘大师翻译的时候，他就认为应把中文的动词放在前面，是经名就改成能断金刚般若波罗蜜多经。晚玄奘大师20-30年的译经大师，他所翻译的也是一样，能断金刚般若波罗蜜多经。而我们就看隋朝唐朝都多了一个能断这两个字，那跟南北朝没有能断这两个字到底有什么不同？这不是说南北朝尤其是鸠摩罗什的金刚般若蜜经翻译错了，很多的学者认为他翻译错了，不是，而是他们所根据的底本不一样。那为什么隋朝唐朝的三个译本多了能断？多了能断意思就完全不一样了。南北朝的三个译本是金刚般若波罗蜜经 Vajra Prajna Paramita Sutra，这个时候的金刚是般若波罗蜜的同义词，也就是般若波罗蜜用金刚来做譬喻，金刚在古时候是最尖锐的金属，能够破其他的事物，但不为其他事物所吹破。隋朝唐朝这三个译本多了一个能断就不一样，能断金刚。而这个时候的金刚是受持，是被 能断所断，能断这个金刚。那很显然这个金刚
不是般若波罗蜜多的同义词啊，金刚其实就是指的我们的习气，我们的无明，我们的执着颠倒妄想，又如金刚一般，很难断。但有一部经典可以断如金刚般的无明、烦恼、无知，那就是《般若波罗蜜多经》，就是这一部经。多拉能断了，意思就完全不一样了。般若是有三种的，我们称之为实相般若，这个是体。观照般若，它是相，也就在用功的时候，用般若来观照一切的万法，就能够得到一切万法的实相。文字般若是用文字语言来把般若的智慧表彰出来，为他人演说《金刚经》，这个也称之为方便般若。